哎呀，我明天不是休息嘛，我做一点早餐放冰箱里面，然后你们想吃就吃，省得我每次走你们都吃不好。哎，休息日我们随便对付几口不就行了吗？那哪能随便对付啊？家没这么饱哎，他们都要长身体。哎，那我买一些。哎呦，买了一个哪有这样做的好吃？哎呀，宝宝们不能一直吃外面的。我有时间给你做一点早餐放冰箱备着，你们想吃随时热一下。放冰箱会不会不好吃？好吃啊！我给你做10种适合冰箱冷冻还好吃的，然后你们想吃热一下不就行了吗？那会不会很麻烦？哎，不麻烦，我2个小时不到就给做好了。哎呦，买了袋子都封装好了，想吃热一下就行。那交给阿姨了啊。行，那今天还想着我，这是我应该的。哪有这么应该的？
哇，阿姨，给我都做好啦。做好了，然后今天晚上我们就吃这个，剩下来我把它放到冰箱冷冻成早餐起来的话，我就给你冷冻下吃。阿姨对我太好了。这是我的工作嘛。来，大宝，阿宝过来吧。我想吃这个。要吃海鲜是吧？这个三角那个大盘，大哎呀，你要吃汉堡是吧？看花眼了，哪个都想吃。这个是芝麻包、芝麻馒头，然后这个是红糖三，红枣的，红糖的。亮哥过来吃饭哦。阿姨，今天做的是预备早餐，然后像这些就留给我的，然后我给你们煎一下就能吃了。啊，预备的。就是我休息的时候，然后你们不是没早饭吃，然后宝宝起来热一下、煎一下都可以。大宝好不好吃呀？汉堡。亮哥，这个汉堡不就是阿姨自己做的？不是吧？汉堡这个都是网上买的吧？不是，我自己做的，然后牛肉饼也是我自己做的，这都是手工做的。我妈阿姨太厉害。对，你就好几次。好喝。每次阿姨你不在，我就给俺吃点外卖，然后要不就吃点粥呀、包子呀，我们都吃腻了。那我自己准备了吧？对。它叫猪的，这个是南瓜豆沙饼。哦，就是你下午那个时候搞的那个南瓜是吧？就给我们吃的南瓜。哦，对，现在可以在公司吃，非常方便。也是哦。这也是哦。我明天要带2个。哎，我明天那个拿2个小杯。哦，对，可以，你可以拿一个。那你把每个嘛，这个口味特别好吃是吧？那你把每个都拿一个。来，阿姨，我那个啥放你一起啊。那行，那就要打2份，然后1份给小的。啊，可以。